大家好，今天我想和大家分享一下关于中医怎么治疗和看待咳嗽。大家都知道新加坡是一个四季如夏的国家，所以大家都以为四季如夏的国家四季都一样，那么疾病的话从年头到年底应该都是差不多一样的。但实际上还是不太一样的，因为在每年的11月到3月的时候是新加坡的雨季，在这个时候天气忽冷忽热，然后又湿度又很高，所以就很容易引发疾病。在这个时候出现的咳嗽呢，其实多半是以风寒咳嗽和风热咳嗽为主。风寒咳嗽和风热咳嗽的共同点就是他们在发病刚刚开始的时候，或者是在发病之前，会出现不同程度的发热的现象。